两岸新闻台您记者极限，大家好，我是陈雄威。恐怖的伊斯兰组织呢，激进的伊斯兰国组织呢，他们这种威胁恐吓的手法又来了。继呢之前呢处决了这个美国的这一个记者佛里之后呢，现在他们又在网站上面呢公布了第二段的一个影片，而且呢斩首美国的一个记者人质之后呢，刽子手还直接在影片前点名呛瞎奥巴马，说未来这些美国人的性命都掌握在你的手里。现在呢这段影片呢在传上网络之后呢，播放到全世界，又引起了世界各国的一个大震惊跟大震怒啊，因为没有想到他们的手段持续的这么凶残。但是面对这样子威胁的一个手法，到底美国人，包括美国总统奥巴马在内，甚至呢是他的盟邦像英国这些大国家，要怎么样面对来处理？难道就这样无止境的看到人质一直被处决下去吗？赶快介绍来宾来探讨相关的议题。首先介绍资深的媒体人王瑞德。雄威好，大家好。资深的媒体人胡孝成。大家好。国际情势专家赖伟谦，雄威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历史学者邱建一，大家好。还有媒体工作者康仁俊，大家好。好，这一次呢被推上断头台呢，是帮美国《时代》杂志在做事的一个军事采访的一个记者，叫做索特罗里啊。而且呢，索特罗夫，而且他在被处决之前呢，还对着镜头跟奥巴马讲了一段话。我们先来看这个报道。传出遭斩首的美国自由记者索特罗夫身穿橘色连身衣，跪在地上发表声明。这次同样被一名操着英国枪的黑衣蒙面男持刀抵住脖子，行刑前不忘对美国总统奥巴马喊话，要求停止轰炸伊斯兰国，和上个月美国记者佛里遭斩首时几乎是相同模式。两星期内有两名记者被砍头，西方国家强烈谴责伊斯兰国的野蛮行径。白宫虽然一时无法证实影片真伪，仍向记者家属表达关心慰问。值得注意的是，最新斩首影片结束前，又有另一名英国人质亮相，蒙面黑衣男威胁美国盟邦，如果再不收手攻击，这位名叫海恩斯的人质随时有可能人头落地。好，救不回的人命呢、啊？你看了叫人呢，怎么可能会不觉得难过呢？但是恐怖组织的这样子的一个威胁呢，也是从来没有间断过，所以到底该怎么救，实在是非常为难的一件事情。特别是刽子手还点名了下一个要牺牲的了，不是美国人，直接点到换成英国人了。所以到底呢，对欧美国家来说该怎么办呢？赖教授。目前他们还是束手无策了。这叫无策？那么多专家，那么多经历过那么多国际事件的都没有办法处理。除非你的情报非常的丰富，然后你能够直接指导这个伊斯兰国的大本营，然后呢确定他的人质被关在哪里，然后在一个突袭行动中把他们全部都救出来。不然的话，那么基本上很有可能会一个一个杀。目前我们的估计啊，目前我们的估计。整个欧美的记者大概有20几个人质，20几个、哦，在这个伊斯兰国，现在还在他们手上，在他们手中。然后有40-50个是联合国的这些救难组织维和部队的这些成员，所以总共他们手中应该还有80几位人质，不是传说中的20几位人质。那现在要确定的几件事情就是说，第一个，这个录影带是不是真的？好，那么目前大概已经被证实。这是真的，没有被变造过。好，那么第二个要证要确定的是说，是不是同一个时间杀的，还是说是先后顺序杀的？那目前他们的研判是说同一个时间杀的，可是我觉得这一点的判断还早了一点。为什么呢？因为要从它的光线，要从它的光线时间点，然后来去判断它到底是同一天杀的还是不同一天杀的。为什么呢？因为主要的目的是在。杀害第一个美国人质的时候，事实上是美国对于 ISIS 实施这种空袭。那 ISIS 他的主张是说，这是我伊拉克内部本身的战争，跟你美国人有什么事？那你美国人凭什么来打我？而且你当时是打这个那个库德族的，你当时库德族你认为是你的主要敌人，然后呢你今天竟然来打我，来帮助你的主要敌人，那你这是什么逻辑？好，所以他说，所以你的人命事实上是你自己造成的。那我今天告诉你说停止空袭，你非但没有停止，你还给我变本加厉空袭。但我们曾经你也分析过，就说这不是不愿意停止，是停不了，因为如果他们这样继续壮大起来了，也都是用屠杀的手段，你不能不管啊。但对伊斯兰国来说的话，
这个是我们家的内部的事，关你美国人什么事？而且当时就是你美国人侵略我们伊拉克，然后你侵略我们伊拉克，才造成我们伊拉克今天的分崩离析。哇，所以这就是只能够哈彼此斗争，因为两边都一定有各自的一个道理嘛。对，是，那怎么办呢？那现在这样子，一个杀杀到第二个，接下来要是第三个连英国人也扯下去，还有其他各国人都扯下去，通通束手无策吗？我觉得目前的情况来看的话，估计了哈，目前的情况来看，英美本身真的是束手无策，而且英美政府他们面对他们民众的压力会一直升高。现在这样，对啊，到第二个了，一定都会，因为大家看到这个影片，怎么可能会受得了啊？没有错，等到杀到第三个，杀到英国人，接着再开始杀维和人员，然后再杀这个救难组织的人员的话，我相信啊。这个引起的这种恐惧、焦虑、不满的情绪会越来越高。他的目的在哪里？他的目的还是在诉求，就是说，你英美国家不应该介入我们中东地区的纷争。你们介入，你们就必须要负责任。那就要撤吗？啊，那就不要介入吗？可是他们一撤的话，在全世界来讲的话，那就当然又会指责英美了。为什么？就说你们把它搞烂了，你今天这个烫死山芋你就丢的不管吗？所以你会发现，原来美国跟英国当时就不应该给他介入，介入了以后又没有给他调整好，没有调整好以后又想撤手不管，撤手不管了以后，后来更乱了以后又进入介入，介入了以后搞得又更乱了以后，那他们现在又要再撤手。那你想想看，英美这些国家在整个全世界他们的信用当然破产嘛！所以呢，这样子的一个议题这样延烧下去，看起来还是要考验他们的智慧，最后会怎么发展？我们希望所有的人都平安，希望说不要有战争，这是大部分人的一个希望。但就可以看到，现实的世界真的不是这样，不只是中东地区的这一个问题，而且说真的，美国人在全世界到处惹事情，还真的是惹很多地方。刚刚讲中东啊、乌克兰这些地区呢，已经扯不完了。其实呢，他们的这个官员还证实呢，就在前两天呢，他们还发动了一个无人机的攻击行动，针对的是在非洲地区的恐怖组织，他们真的是很忙哎，赖教授。对，而且这个索马利亚是有背景的哦。索马利亚，他之前你们记不记得我们有美国人有为了这个拍了一个片子，就是他们不是介入索马利亚的战争，后来黑鹰直升机不是掉下来，他们为了去救人质以后损伤更多吗？没错。后来不是有一个画面震惊全世界，就是美军的战士被打死又被俘虏的，然后他们的尸体在马路上不是这样被拖吗？然后这样的一个情形底下，我们就看到了，其实在几年前的时候，索马利亚不是又发生了大爆炸案吗？这些都是跟盖达组织的分支索马利亚的青年党有关。所以呢，就是即便现在所有的焦点都在中东地区，怎么办？美国还是要照章行事，该对抗的还是要派出去对抗。因为在非洲，他们继续要做动作，而且继续要把盖达组织要进行追击的时候，那么他们获得了情报，获得了情报以后，确定了，这个索马利亚的青年党的总部还有这个领袖可能在某个地方，因此呢，他们就动用了无人机，动用了无人机，这个无人机我们叫做侦察攻击一体的无人机飞过去以后打了四枚导弹，打了四枚导弹以后，目前判断已经击中了他们的总部，但是这个领袖有没有被打死，他们还在核实中。可是这个任务最重要的目标就是他，对，他们想把这个领袖，所以有没有成功还不知道，还不晓得。但是呢，目前传出来，可是这个涉及一个问题，就是有没有违反索马利亚的主权的问题。这还要牵扯到主权，可是美国人要做事，哪会管你的主权而且呢，美国人说我派的是无人机啊，那我又不是，我又没有人。这个其实在国际法上，我们一般来讲也在争议了。也就是说，你用无人机的情况，以后各个国家有无人机的国家都可以这样讲，对不对？他如果动不动就在我在我的本土内，我用的无人机飞到你的国家去打，打完以后在那里就把它打下来嘛。可打下来是无人机啊，他也不怕啊。所以这个是在未来人类的战争可能会很麻烦的事情，就是说无人机大量的使用的情况下，各国国家的主权跟防空的系统可能就要越来越困难了，因为他这些没有飞行员的无人机，它本身没有飞行员恐惧的心理素质的问题，对，也不会有被威胁的问题嘛，对，大不了就打下来嘛，对，被打下来我就撩钱啊，对，就是一撩，而且无人机也不会太贵，所以你从这个角度你就可以看到，原来美国又开始
开发了一些先例，也就是说用无人机侵犯别人的国家主权。那这样到底是好事还是坏事？尤其是现在这么乱，你美国呢该管的不管，那管了又管不了，那这样子的情况你还去攻击别人呢、啊？基本上来讲，用无人机大量的使用无人机不会是好事情啊。因为我觉得可能要赶快这些大国之间在联合国内赶快要制定一些战争规则，例如说无人机的使用范例，我觉得或是说它的行动准则应该要开始拟定讨论了。为什么？再不拟定讨论，未来各个国家都成功的发展出无人机的以后啊，那就麻烦了。哦，那就天下大乱了。好，我们从严肃的这一个呢国际纷争议题呢，看回到我们台湾的一个司法判例啊，这就是在昨天啊公布出来了，就是呢二审的判决结果出来，在两年之前呢，金报啊偷拍检尸和性侵的富二代富少爷李宗瑞的一个宣判案呢，结果没有想到呢，原本以为二审呢这个刑期呢会稍微照惯例会稍微减轻一点，结果没想到这一次不一样，反而比一审判的更重，让这个新闻呢又成为了新闻头条，也让大家才发现哦，原来性侵加偷拍这个事，这个可以判这么重的。对，没有错。我觉得这个判昨天这个判决呢，其实是台湾司法上面的一个进步啊、哦。为什么呢？因为过去呢，事实上都是一审轻判，一审重判，二审轻判。对啊，三审有时候就没事了，他米说就没有无罪了、哦、所以呢，大家都误以为说一审重判呢，到了二审呢，到了高院一定会减刑了、一定会判的比较轻。那事实上这次的这个判决呢，给大家一个警惕啊，就是不要误以为说官司打到越高层级了以后呢，你的罪就会越轻啊。那这次事实上为什么判这么重呢？因为其实在一审的时候，李宗瑞呢，他是根据他所偷拍。等于说啊，这个一审的时候，地方法院认为说被他性侵害的人是九个人，所以总共判了18年半啊，18年半其实也算重了哦。不过没啊，其中另外就是针对其他的女孩子偷拍的部分，偷拍这个等于说这个性侵或者是做爱过程当中的那个影带呢，都是可以一颗罚金的啊、哦。不过呢，到了二审的时候，昨天重判不是这个样子，昨天重判是根据被害人的认定。已经从九个人高，等于说提升到14个人啊、哦。然后其他这个关于一审可以一颗罚金的这个妨碍秘密的部分呢，偷拍的部分也把它加重，所以总共我们现在根据一罪一罚，总共加起来是79年7个月。哎呦，哎，你会觉得很可怕的。对，其实终身的嘛。第一审的时候呢，你看第一审的时候呢，本来是说啊，总共有30名女子嘛，对不对啊？然后呢，结果后来啊，说其中有多少，那所以判18年6个月。二审的时候呢，那认为32名女子里面14个。不愿意，不愿意的话就是性侵嘛，数字不一样，对，没有错、啊。然后呢，包括19名是偷拍的，所以加起来79年7个月，但不可能把一个人关到79年嘛，对不对？阿拉伯世界有关到500年的，真的、然后判刑500年、对。不过他们不得假释，关到死。那我们这边，那台湾这边的话不行，不管你判到79年、100年，不管你合并执行有期徒刑，最高就是30年。不过要特别告诉大家，就是说李宗瑞这个案件创下台湾司法史上有期徒刑在所谓的性侵害的案件里面最高的刑罚。30年，就是这一个项目的刑罚，因为我们的有期徒刑也最高也只能30年，所以他等于说你就在有期徒刑里面给我服最高的刑了啊。除此之外，在民事赔偿部分，因为李宗瑞其实跟他的这个被害人其中的两位达成各20万和解，那另外有17名告他民事赔偿的部分，昨天也判了2745万，这也是非常高的金额就对了啊。那么这为什么会判那么重？大家会有点不太了解，为什么一审判18年6个月，二审为什么会突然加重到30年嘛？连李宗瑞这边的律师他们也认为说太重了，他们还甚至于讲说杀人都没判那么重，对，杀一个人没有判那么重，但杀死2个人可能就判无期徒刑甚至于死刑了、所以因为我们是一罪一罚，其实搞了半天，其实最重要是因为法官对他的态度感觉他毫无悔意就对了、为什么呢？因为态度很重要，打官司我们死刑犯每次到了这个判死刑确定或者是说到最高法院呢，要现在有辩论庭的话呢，他就会哭啊，而是本来不肯跟被害人到家属道歉的，这时候突然间就下跪道歉，哎呦，突然间就学佛经，写佛书，对不对啊、然后要不然就是信基督教等等啊、为什么呢？因为想借由这些的方式呢，替自己争取到一线生机啊、那么现在也是一样啊，在李宗瑞这个事件里面呢，因为李宗瑞他毫无悔意，为什么毫无悔意呢？事实上在判决书里面呢，也包括历次的开庭里面呢，都知道李宗瑞竟然把自己的这些行为，性侵女孩子的行为，认为说这些女孩子到夜店来让人家检视一夜情
是你情我愿，哎呦，你知道吗？是你情我愿的。就是、到了二审都还是坚持、哎，他还是坚持是认为是你情我愿的啊。他们跟着我去、嗯，然后呢，有的女性被害人喊不要不要，对不对？嗯、还抵抗干什么嘛、嗯？他竟然指一个很奇怪的案决，就是什么呢？我们台湾有一个女明星叫傅天颖嘛、嗯，她跟男朋友在公园里面的两个人喝了酒以后就亲热嘛，亲热过程当中可能有尖叫啊，可能有什么啦，还有讲出一些很奇怪的话，对不对啊、嗯？结果李荣瑞就以这个说，傅天颖曾经在跟男朋友在公园亲热的时候说。啊、不要强奸我、啊、然后他也说你看很多女孩子说这样，那傅天颖后来开庭的时候说啊，他并不是说、啊、对方是这个强暴他的意思、啊、没有啦、啊、他只是说这样喊出来而已、哦嗯、啊，是合意的，是你情我愿的、啊、李宗瑞竟然用这个来说女孩子说不要不要，事实上有的是要了，你知道吗、啊、尤其是在夜店，他根本就没有被我根本就不是性侵他，是你情我愿的、啊、他竟然用这种方式来还是坚持这样坚持自己是对的，就是说不要就是要，对，他用这种歪理 来坚持自己是对的就对了、啊、而一审二审一直到整个审理的过程当中，他态度都是这样子，他认为是你情我愿，我没有强迫他怎么样的讲一大堆、嗯、而且他性侵的对象除了两个曾经是他的女朋友之外，还有两位是前女友的姐姐、哎、你知道吗、啊、前女友的姐姐十八个是一般的朋友，还有熟朋友，还有不认识就单纯一夜情这样子、哦嗯、那其中一个前女友的姐姐是因为被他性侵害以后呢，隔天早上起来以后发现自己怎么衣衫不整等等，回去跟家人哭诉、嗯、妹妹带他去报警，最后警方查扣了以后，妹妹赫然才发现自己也被他偷拍了、啊、你知道被他性侵偷拍、嗯、所以呢，可见李宗瑞是等于说后来法官就以他的罪行可恶啊，几乎毫不悔改，而且影响被害人一辈子。那在偷拍的部分呢，偷拍影带的部分，最近当然也包括很多的好莱坞101位明星，大家非常的人心惶惶嘛、啊、那些是那些女明星跟她的安娜达自己心甘情愿拍的嘛、啊、对不对，这个是她在不知情、啊、这个是她自己性侵，而且在人家不知情的情况下妨碍秘密的情况下，重点就是不知情、啊、偷拍的、啊、她在审判的过程当中硬凹说这个是我自己要留纪念，并不是说要流出去了、哦、这样也可以啊，法官就认为说你犯法在先，也就是说你未经人家同意把你的性侵的过程甚至整个这个做爱的过程全部偷拍了以后、嗯、这个就造就了什么呢，造就了以后有可能会外流的这个因子、哦、你知道吗，所以你必须要为这个事情又打他脸负出责任，对、哦、没有错，好，所以呢这样就看到到底这样子重判的一个的情况能不能够达到所谓警示的作用呢，因为我们都知道现在已经21世纪，时代不一样，我们可以看到不管周末假日或者平常的晚上，你到了夜店那边呢啊，年轻的男女呢，男男女女灯红酒绿狂欢之后呢，就是开始检尸到验尸的这种过程的情况，就是三不五时一定会持续的在上演当中。但现在要告诉大家，有这样子的一个判例，虽然还会在上诉，但是呢，真的二审判的比一审重了，会不会有警示的效果？要告诉大家啊，乱检尸其实都是违法的啊。当然这个判例出来之后，我相信很多人其实对所谓夜店文化会有一些警惕啦、哦。不过我们还是希望就是说、嗯、是真的有警惕，而不是只有一时而已、啊、那我其实个人比较不喜欢夜店文化这四个字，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其实很多人都，你知道我每次录完影子的时候，你都去夜店？不是，哦，不是啊，你要讲快一点啊，不然听人家讲完话是一种礼貌、啊。是你每次录完影都怎么了、啊、不是，我每次录完影我就回去了，就回家了。那你讲这干嘛、啊？不是有一次、有一次我跟朋友一个约了，那约了之后呢，就经过一个的东区的一个地方，后来发现很多年轻的女生就在外面等。那就是围着那个门那边点，那这边等，然后我看了一下，就是门口都还有那个类似像警卫这样子。后来我才知道，就是他们在等着进场要进去。那从那个时候我就其实也比较好奇，就是说为什么有这么多的女孩子，而且其实说真的长得都很漂亮，打扮的也很光鲜亮丽，都辣妹就对了。对，可是半夜一点两点都不回家，不太知道为什么。后来才知道，其实他们都是等着进去，就是要等着进去夜店里面跳舞啊。那相对的，后来我的朋友告诉我说，其实有一批男生呢是不进夜店的，那不进夜店，但是他们也在外面等。等什么？就等着这些女生呢离开夜店出来之后呢，看有没有机会能够捡个尸体啊、哦，就是像现在这样子李宗瑞事件的这样子的一个情况。没错、啊，那其实有一些男生其实对于上夜店这件事情，可能有一些观念跟我们的想法有点不太一样。哦，因为就现在调查来看呢，尤其刚刚像这个瑞德哥提到李宗瑞那个案子，他自己认为说，你基本上女生只要愿意进夜店啊，你愿意喝醉啊，那你基本上被捡尸、就是，那就叫做夜店文化。他就是把责任推
推了一部分到女生那边，对，他变成是合理化自己的一个行为，认为说反正你只要进来，你可能你的在性观念方面你会是比较开放的，或者你在性的方面呢并没有那么样的保守，对，所以呢你会看到那么多所谓的李宗瑞们呢就在夜店里面出没。所以我现在李宗瑞不是第一个，现在的报道很多，我们看杂志上真的都有这种检视的画面都被拍到了。所以其实有很多妇女团体也是呼吁，就是说不要把这个问题通通都归罪在女孩子身上，当然，因为有些人问了说啊，你自己一杯起黄衣干嘛，你自己不要喝醉就不会被检视，这是一个啦，对，这没错，当然，但是当然这个角度是没错，啊，但问题是他有玩的权利嘛，当然，他有他玩的自由，那只是说你要怎么样去保护自己，我觉得这个是双方面的来看。但是因为这一次来看的话，因为以前大家在夜店里面都会认为说，反正呢你们在夜店里面当女王，出来之后当尸体，那我就在外面就捡个尸体我也没什么事，可是你可以看到其实在法律上面并不是说对你这种检视的行为没有办法去处理你，比如说你这所谓的强制猥亵罪或者是趁机性交罪，所以是有法律的，全部都有，尤其加上李宗瑞这次案子里面，他除了性这个性侵之外，他包含了有偷拍，那甚至有这个所谓散布的这样的一个嫌疑，而且还有一罪一罚，對，你减越多罚越重，所以相对的在法律上面并不是没有办法去保护这些女生，所以像很多的妇女团体也都呼吁，就是女孩子们，就是说如果你真的不幸到夜店里面，然后喝醉了，然后出来之后呢被人家欺负的话，你一定要找这个性侵防治委这个中心，要勇于检举，对，你一定要去检举，就不要让自己说觉得好像就是被欺负了之后就乖乖的就忍气吞声，这样子也有很可能这样会让其他的人，哎，就觉得说反正我这次没事，我下次就第二个就一直在来就对了，对，就像你看李宗瑞这样十几个通通都惨遭他的毒手，好，所以呢这边就是给大家提醒大家，这是要有警示的一个作用。先请大家稍微偏个广告回来，看到类似这样子的一个案子呢，最近这两天在美国的好莱坞我们也谈过，是引爆了非常大的一个新闻，就是呢明星的照片外流的一个事件，但这背后牵扯出来了现在有更多的阴谋论，甚至是怀疑啊，可能是这个苹果公司啊，如果它有漏洞的话，会不会是其他公司搞的鬼？怎么回事呢？马上回来。好，惊爆了好莱坞女明星的这个裸照外流的一个事件呢，除了让名人的隐私大曝光之外呢，对于呢这个商家企业的一个后续影响呢，可能呢还会掀起另一波商场上的大海啸。为什么？因为就有很多阴谋的推论，如果这一个公司苹果公司它的这个 iCloud 的系统有问题的话，对它的商誉对它的形象会是多大的影响，甚至如果有人提告求偿的话，如果判决成功，搞不好都是天文数字的一个赔偿，那得利的会是谁呢？当然就是其他的店家啦。但这样的阴谋论的故事能成立吗？当然以这个苹果 iCloud 的这个事件来看，我们先讲在法律上面哈，苹果完全不需要负任何的责任，跟他没有关系啊。是，因为他在你在使用这个 iCloud 这个所谓云端的这个服务的时候，都会有一个叫做使用说明。那使用说明上面已经讲清楚，就是说他不会负责帮你去做这个所谓资料外泄的问题。所以如果你自己要上传的话，是你自愿的就对了，你自己必须要考虑到曾经有个后果。现在就撇清了。哎，对，而且他基本上是因为他也有一个简易的这个所谓的防火墙，也就是说他有让你提供这个什么密码的辨识或什么的，所以基本上如果就法律来看，以法律专家现在的见解来说 ，iCloud 在这个事件里面，苹果并不会因此而遭受任何的损失。那干嘛还讲损失？但是。我刚刚讲的是法律责任，但是在商誉的部分现在就问题很大。为什么？因为苹果在9月9号的时候即将有一个新产品的推出，大家最近也是炒得很火热 ，iPhone 6，那到底会怎么做？拖了那么久，一直在布局，就是要大赚这一笔。结果你这一次这个 iCloud 的这个东西被人家破解之后，大家就会开始一定会开始联想，就是说，那你的不管你推出什么样的一个新系统，你后面的 base 的东西是有问题的。那我的 data 到你里面去之后，那你 base 被破解之后，完完全全我就没有办法拥有我的隐私权。对。所以相对来讲，这个才是苹果它接下来会遇到比较大的一个困难，所以还不怕，比较不怕被告，但是担心现在商誉受损的一个问题。而且这件事情其实苹果它自己本身哦，本来就可以有预防，你知道吗？因为骇客最早是在另外一个网站上面就提供了一个非常低阶的一个 iCloud 的这个所谓的暴力的破解的程式，可是当时呢，苹果并没有注意到这样的一个现象，而且呢，就现在回来检讨的时候，一般其实我们到任何的，比如说任何一个网站上面去的时候，我们不是都会设定密码吗？理论上来讲，一个比较好的一个防火的机制，应该是说，比如说你测试密码3次，
错误之后，这个账户应该锁起来就不行了哈，或五次应该就锁起来。对，可是这个骇客他就发现到说 iCloud 的这个部分是他没有限制，就无限次，无限次的次数，我就试到成功，我用电脑去试，试到成功。那这有点其实就是像在跑一个参数，不断的跑，不断的 try，所以你总有一天会成功的。嗯、那现在最大的另外一个更大的困难是，除了你本来的这个云端你的防护并没有做得很好之外，第二个是以这一次被破解的这个程式来说，你只要进到他的 iCloud 里面，比如说我进入到了雄威的这个个人账户里面。嗯，好，你的隐私我全部看光了，对不 对， 对，这个其实其次、啊、你曾经删除过的档案，对不起、啊、我有办法还原，都有办法，因为你在云端里面，所以接下来你曾经拍过什么或你看过什么，在里面只要有资料，我骇客、啊、我多久之后都可以把它还原、啊、这是第二个比较大的问题、哦、第三个更大的危机是，我这个骇客可以透过这一次的破解程式进入到这个陈雄威的相关这个账户里面去，对不对？好，接下来完蛋了，你周边任何好，你的好朋友叫康仁俊、啊、他就可以透过这个程式再去抓康仁俊，也可以、啊、然后再从康仁俊再去抓，比如说抓瑞德哥、抓孝成哥、抓赖教授、所以赖教授拍的一些奇怪的照片全部都会 被看到，那这样糟糕了。所以他的这个事情是一个连锁性的，他原本以为跟他没关系的，没有会中枪，所以他就不能够冷眼旁观，你知道吗、啊、他会发现到完蛋了，我什么时候这个拍的照片就会曝光了。那这样子苹果还不处理、啊、他还说坚持说没有漏洞啊。是，所以当然苹果他现在已经做了一个因应，也就是说他现在把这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说比如说安全测试的这样一个一个容错的范围、啊、现在就把它给限缩了、哦、就好像规定像银行金融卡这样子，就开始有这个制度了，没错、哦、但是虽然你现在是在补这个破网嘛，不过大家也在看，就是说你这样子来看，我们还是讲硬体的发表是硬体的发表，对，但是你的后面的这个 database 的部分如果不能够给消费者一个很安全的一个保障，尤其像苹果其实号称在这几年你看它的商机越做越大，是因为它号称就是它的产品或者它的整个服务是无懈可击的、嗯、可是你看现在完全破了功，如果它破了功，接下来那不就别人得利了吗？是，所以就有一种阴谋论说，是不是因为现在有人、你要发表新产品吗？对，所以我在这个时间点就故意找骇客去讲说我从你在 iCloud 里面去破解，然后趁机去打击你苹果的商誉。哦，所以就有这样的一个阴谋论。好，但是我们看到了美国的科技产品呢有出现安全上防护的疏漏，回过头来看到我们台湾的警察是不是呢在这个呢侦办案件呢出去调查的时候呢，也有一些呢哈行动的准则没有遵守好，出现的疏漏呢。这边讲的就是呢，在昨天啊发生在台中的一个警匪枪战，结果导致呢警员呐、不幸呢中到这个遭到歹徒的攻击，中枪受伤。为什么会这么样的粗心呢？我们先来看这个报道。一号晚间六点多，台中市丰原警方侦办上个月十五号发生在神冈区的回收厂抢案，靠监视器画面追查歹徒，跨区追到了一中商圈的这处出租套房。干员张宏章破门攻坚，其他同仁先制服房内一名余姓嫌犯，将他压制在客厅角落。没想到另外一名狡猾的现行嫌犯躲在浴室内，透过门缝由下往上伏击开枪。原警张宏章腹部中两枪，肝脏出血倒地，同事立刻开十枪还击。歹徒四肢中弹被捕，枪战后的浴室满地都是中弹警匪留下的鲜血。好，警察英勇的抓坏人啊，每天冒着生命的危险啊，值得大家的尊敬跟鼓励、啊、但我们会说这位员警太粗心了、啊、就是因为他在执勤的时候连防弹背心都没有穿，而且有一些行动的准则呢在事后一定要来检讨，最重要的都是希望能够保障他们在执勤时候的安全啊。对，没有错，每一位英勇的警察呢、那个所谓的和平哥呢，他来替我们在抓坏人的时候，他们必须冒生命的危险、哦、对，不过我们必须要特别了解的就是说，特别强调的是，当他们在冒生命危险抓坏人的过程当中，如果根据 SOP 流程来做，应该可以把伤亡减低到最低的程度、也就是说你抓了这次的坏人，你必须在你的退休之前可以抓更多的坏人，维持社会治安的这个的那个的维护嘛、哦、所以呢每一次我们都必须要检讨，尤其在这一次差一点造成一个优秀的这个警务人员的牺牲，这是不对的、哦、为什么这样说呢？第一个，其实在这个新闻的这个刚出来的那个那一刹那呢，我就在电视上评论，就有关于我怀疑他根本就没有穿防弹衣、哦、为什么呢？穿防弹衣不落实是很多的这个警务人员呢、啊，这只有会牺牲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啊、还很多 啊，没有错，因为这次事实上呢，台中的警方这次是因为那两个歹徒的持枪侵入了这个在神冈的一个废五金的回收资源厂，那么抢走，因为他们拿枪出来指的这个工作人员，所以抢走了118万的现金而离开，所以不管他的枪是真枪是假枪，至少你知道他有持枪，对不对？所以你得到了线报了以后呢，警务人员你到了现场要进行围捕就对了哦，这是没有错的。可是问题是
不能像一些所谓的警方发言人所说的，是要说什么第一线呢负责攻坚的人，所以他们穿黄弹衣，然后这一位张姓侦查组就以前的刑警了啊，他呢因为是负责在任务编组里面负责开车，所以他没有穿黄弹衣。那事实上后来又发现说，事实上他是拿着铁锤要来破门嘛，结果因为这样中弹，对不对哦？那这是不对的，为什么不对的呢？在警方的这个 SOP 流程里面，只要是围捕任何一位的逃犯，包括通缉犯，都一样。你都必须要穿着防弹衣，要带枪。如果今天警察说，今天出去的一个警网，然后结果呢说我是负责开车的，所以我就不要穿防弹衣，不要带枪。万一警那个歹徒冲下来朝你这个车上来夺枪夺车子怎么办呢？那后都来不及，那怎么办呢？对不对？所以呢，身为警务人员，本来国家配给你一个90手枪，你就必须要领枪的时候插在你的腰际，然后呢，必要的时候关保险或者开保险，因为你准备要你预料上面可能会有一场硬仗了，而且更何况你已经知道他有带枪了嘛，然后呢，第二个就是说诱敌变成硬攻，为什么这样讲呢？或许你认为轻敌，或许你认为八名的这个警务人员呢、多少警务人员已经够了，你知道吗？为什么这样讲呢？永远。那个歹徒永远藏了很多很多的变数啊，比如说最简单的那个例子好了，比如说全台湾第一次搏火枪，双方警匪枪战搏火超过1000多发，快要2000发的陈新发十大枪击要犯好了，你也没想到说他会开那么多枪啊，把整个台北市信义分局所有的子弹跟预备弹全部打光，哎呦，你没有想到吧？你事先怎么可能想到？好像打仗，没有错，在第一有枪，当你要面临说你的这个线报出来了以后，面临你歹徒，你所面对的歹徒可能有枪械的时候，这时候其实。在侦查队的部分，也就是刑警的部分，其实应该在第一线的后面。第一线负责最前面攻坚，应该是由受过专业训练，然后呢，他们拥有防弹盾牌、防弹面罩，然后所有的一切都是最优秀、最优良的霹雳小组。当然我们最精良的是维安特勤队了，但维安特勤队不是说出动就可以出动，可霹雳小组他们自己本身的防护跟攻坚的训练是最扎实的，由他们来打第一仗那是 OK 的，包括你如何丢震撼弹进去以后嘛，丢震撼弹、丢烟雾弹等等。可这次呢，你本来是可以诱敌。什么叫诱敌？我明知道里面可能有人，我在那边稍微埋伏一下，他总得进出吧。你不可能三天三夜都不进出，你得要吃东西吧。所以这次是硬攻进去、没有错。然后呢，你可以等他进出的时候，抓到以后就进去里面。很多次的逮捕枪击要犯的那个 SOP 流程都是这样。你要硬攻也可以，但硬攻必须要有制高点，前后所有的地方你必须要用大概几十位，甚至于有时候上百位，全部团团围住，让伤亡降低到最低的这个情况。还有。就是没有申请霹雳霹雳的小组的那支援嘛，还有就是可能因为急于建功啊，为什么轻忽安全呢？事实上，在过去台湾地区因为没有穿防弹衣造成最大的伤害的，其实拍过电影，哎呦，红队长。洪队长就是台中的刑警队队长，叫洪旭。当时本来出勤的时候，队长是有黄弹衣穿的嘛，因为他是指挥官嘛。可他因为第一线的这个刑警没有不够，所以他把自己的黄弹衣脱下来给他的同事穿。就没想到后来因为美国博已经被开枪打中，又从楼上跳下来以后呢，研判他应该可能中枪了，应该可能是死亡还是重伤，结果没想到去翻他的时候，一翻过来，美国博两把枪砰砰就开枪打，还在挣扎。洪旭没有黄弹衣的洪旭，洪队长就因为这样殉职啊。我告诉各位，最血淋淋的一个那个赤裸裸的一个教训是发生在2年前，南部地区也是一个侦察队，他们去抓毒品通缉犯而已哦，通缉犯而已。结果呢？去拿搜索票去给他咚咚咚咚这样子而已哦。先生，我是哪个警察局哪个侦查队？然后我们现在拿搜索票要求你开门。对方骗他说：“好，我穿个衣服就好。”你知道接下来歹徒做什么动作吗？怎么了？他只是毒品通缉犯而已啊。他做一个动作，他竟然拿枪从门缝的下面往上开。哎呦，那个监视录影带明明白白的看到。那个子弹从门里面打出来的时候，小队长就这样子后退，最后就在众人面前这样殉职。哎呦，好了，但是看到呢，人世间这样打打杀杀的，不会太痛苦了一点吗？是不是就是因为尘世间都有这么多的纷乱了，所以呢，想当初1000多年前的时候，唐三藏呢会想要体会众人皆苦、众生皆苦的一个想法，所以呢，亲自到了西天去取经，让大家来领悟佛法。这个故事家喻户晓，我们来看看电影的片段，一定知道。贤子，现在你对大爱小爱、男女之爱是怎么看呢？男女之爱也包含在所谓的大爱之内。众生之爱皆是爱，没有大小之分。有过痛苦，才知道众生真正的痛苦；有过执着，才能放下执着；有过牵挂，了无牵挂。那已经领悟了那一点点了。你知道你的使命吗？世间皆苦，拯救人世间的苦难
普度众生的不是我，而是在天主的22部经书。此次西行取经，路上会有无数次的艰难险阻和妖魔鬼怪，他们三位各有所长，可以全天候海陆空贴身的保护你。现在授予你袈裟和法器，从今天起，你就是大圣佛法的弟子，法号三藏，上路吧。好，唐三藏呢，当初《西游记》啊，去西天取经的这个故事题材，1000多年前是真有其事啊，就是呢唐玄奘法师啊。不过呢，他去了印度，最后取经的时候，还在那边的学校里面呢，他稍微讲解了佛法一下。现在那一间学校，我们看到新闻报道，在废校800年之后啊，要复校了。哇，这样子是非常有历史的一个学校啊，邱老师。没有错，其实哈、这一间这个当年玄奘法师去这个地方去讲经的这间学校，事实上他的复校。对于整个佛教史来讲是一件大事，非常重要的大事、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地方的话，在过去的话称为那兰陀这个地方，而呢，这间学校的话，实际上不是学校了，因为过去没有学校嘛，它叫寺院，叫那兰达寺这样子的。那这个那兰陀这个地方的话，原本这个寺院原本的话，我们知道它在西元5世纪的时候，在这个孔雀王朝的时候，它就已经成立了。所以哈，它是一个非常古老的寺院。而当年玄奘这个往这个印度取经，他就要去这个地方的，真的就走到就是要到这个地方去。所以后来哈，玄奘这个玄奘法师经过这个千辛万苦到这个地方以后，赶着这个在这个地方的话住一段时间，当然哈，这个在坐在这个树下，这样算是这个客座教授吗？有点像是留洋学者这个归国学人啊，不是，就是。就是那个所谓的叫做外住的学人这样子的，到这个地方，那然后就讲经，留印的经，就留印度的这个学人这样子的，就讲经，就给当地的这个僧侣听这样子的。不过各位不要把它想得太复杂，因为这有点像是有一个人到一个寺院里面去，找棵树，树下坐下来，就开始啊啦啊啦自己开始说起来了。当然了，这个我们玄奘法师应该也学会当地的语言呐，这样子的。所以后来这个他们这个地方玄奘这个地方讲经一段时间。而后来所有的玄奘法师那个离开这个当地以后带回去的佛经也大部分从这个地方过去，也是从这边带过来的、所以其实那兰陀这个地方对于整个中国佛教史的话是影响非常非常大的、那先各位解释一下，这个大学的话事实上的话在这个这个离去现在大概800年前的时候被突厥人破坏了、所以其实后来这个寺院后来也不见了、那在800年后的现在的话，在18个国家的努力之下又把这个地方重建起来，不过把这个地方建了一个大学称为那兰达大学、不过呢算传承啊、算是传承这样子、不过在这个东西新成立的时候因为创校维艰嘛，对不对、一开始的时候其实只有2个学院，那两个学院的话有11个老师，就像是玄奘当年这个情况一样、那说几个学生知道吗？总共收了15个啊，这么少啊、一个学校只有15个学生，会不会太少一点？少了，少多了。告诉各位，因为这个地方是佛教的中心的、所以这15个学生是从全世界1000多个来报名当中，这个选出来的。那真的是精英哦。录取率的话，大概就1%这样子。想念还不一定念得到。1.5%，那1.5%录取率，他这个地方念书，可见的哈，这个地方它的价值的所在了。那说到这个玄奘法师的话，其实哈，为什么他这么有名呢？其实因为他从这个地方不是《西游记》吗？不是因为《西游记》，但《西游记》更有点影响这样子的。不过他的有名是因为他从这个地方带回去很多的佛经带到中国来，后来到中国以后的话，当时据说当时情况这样子的，其实当年的玄奘法师这个离开中国去印度取经的过程，实际上他有点像是私自出关，他并没有获得国家的允许，所以你可以想象说，玄奘法师当年偷偷摸摸的，这个趁着月黑风高野狼嚎的晚上、所以不是佛祖叫他去、没有没有没有、跟那个西游记说法完全不一样、就趁一个野狼嚎的晚上、自己偷偷摸摸的就不想别想绕跑，就是这样自己就走出去这样子的、就走这么远、走出去、那后来经过10几年后的话，他回来以后的话，由于他当年是有一点这个不正当的这个手段偷跑这样子的，所以他回来以后的话，一开始他也没受到重视。那我们所知道哈，玄奘法师回来以后，他为了获得国家的重视，他写了一本书，叫做《大唐西域记》。那这本书的话，是玄奘法师写给唐太宗看的。那之后的话，刚好发生大事。
什么大事呢？因为当时太宗皇帝的这个皇后长孙皇后过世了，那你要知道一个人过世以后的话，就是说老婆过世了嘛，所以全家人的话内心都非常悲伤的，所以当时宗教力量开始介入，而这个时候的话，玄奘法师借由当时的太子李治，就是唐高宗皇帝的帮助的情况之下，慢慢慢慢的才打入了那个所谓的皇家的这个中心点里面去了，所以后来哈，在现在的长安城这个地方建一座寺院，那然后这个寺院建了以后，还建了一个大雁塔，大雁塔旁边还盖了一间叫做所谓的这个翻经院，什么叫翻经院呢？就是要翻译从这个那兰陀这个地方带回去的佛经，所以后来翻经院的工作就是翻译佛经为主。而我们玄奘法师因为这个样子，成为一代翻译这个佛经的宗师。在这个地方，我最后解释一件事情。好，各位要理解一下，其实玄奘法师真正的身份有点像是总编辑一样。啊、为什么呢、啊？因为其实下面一大堆人帮他翻经的，啊、所以其实玄奘法师有点像是翻不完啊，有点翻不完嘛。啊、五天要翻完一部佛经，哪翻得完？哦、没错吧？对不对？所以其实玄奘法师只是那个总编辑，所以你要这样理解，才是正确的。哦，所以历史是不是很有趣？不过我们看完了《西游记》，要来关心的是少林寺啊，来到新世纪，新的思维啊，现在的少林寺真的不一样。以后呢，他们现在是广发英雄帖，要应征所谓的新闻的发言人，也就是新闻总监呐、啊。所以呢，意思就是说呢，像电影《食神》里面那样，以后看到方丈自己出来访问的情况将不太复见了。我们就来看看电影的片段。你。请问你是哪一位啊？少林寺方丈，法号莫武夷。阿弥陀佛，我随风而来，随风而去。喂，我是十几分钟的老朋友，给我个面子吧。哎，拜托，拜托了。把闲杂人员赶出去以后，顺便关窗上锁，别再让有梦遗的人进来。方丈，我这样问你，史廷文章怎么会搞成这样？穿古装，头发怎么白呀？还有啊，他又踏水又飞天，是不是掉威亚？施主他已经成为少林寺的俗家弟子。问世间形势何物，直教生死相许。我见施主他痴心一片，所以我就原谅了他。想不到大师也是性情中人。好，这样方丈真的不用再这样抛头露脸了，因为我刚刚讲新思维啊，少林寺真的要先争这个所谓的公关发言人，也就是新闻总监了，所以这一定就要问在台湾啊已经当过各大这个节目的这个新闻总监的孝成哥了，要不要应征一下？哎，我是想应征、啊、真的、啊、你也想、啊、不用出家嘛，这样子对、哦、不用出家。像刚才那一位那个梦遗大师有没有、啊、那个方丈可以得罪了他有没有，你还可以走哦。这现在这一位有没有释、啊、永信这位方丈，你得罪了他有没有？你还敢走啊？真的还敢走、啊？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他就是真正的少林寺的一个那个董事长、哦。这可是真的少林寺的方丈，一起当的哦、嗯。我跟你讲哦，他不只是方丈，他还是董事长。哎，要强调这是正牌的，正牌的。现在的已经到方丈升级到现代化董事了、这个。那个所谓的那些梦遗的，就让他梦遗去吧，就过去了。哎，那个、不管他了，这样、啊。那现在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呢？就是少林寺他有转投资一个叫做河南少林，无形资产公司，哇，这个名字真难念啊！这个转投资的公司有没有？那他现在目前需要一个什么？要一个媒体总监。嗯哼，这个媒体总监有没有？你心动啊？哎，我当然心动 啊！真的、啊，他讲只要不出家都 OK 啊，只要你不能出家、啊。对，他的里面条件是这样子，他说我可以同意你不要出家。嗯哼，那我也可以同意你不要有铁头功或金刚腿。哈，但是什么？你的文字的那个功力一定要很扎实。啊、那你没有问题的，这文字功夫一定要好、嗯、这样子。然后第二个的话，要精通英文，要精通英文沟通能力，哦、这样子我也还可以，那个、再多补习一些应该是可以的，对，还可以。哦、okay, 然后第三样是什么东西呢？要媒体的实战经验。哎呀，这绝对没有问题，这个是 OK 的啊。对，所以怎么看我都很像这样子，你都很像、啊。唯独一个问题是，我不知道他到底要不要吃素。您说如果要吃素的话，我会受不了的。应该不会这么样严格吧？那不晓得有没有条件在里面。但是这样真的是蛮创新的，从来没有这样子过。哎、对，那。这个所谓的媒体总监，他要做什么样的工作呢？嗯、他其实跟宗教是没有什么关系的。啊、我先强调一点，他是少林寺转投资的一个无形资产管理公司，公司啊哦、这样子。那这个无形资产管理公司呢，就架设一个自己本身的一个网站哦，他必须要有别于这个少林寺现在目前所有的官网、哦哦、然后呢，他做什么东西，就是要
就是发扬这个少林寺的这样子的一个所谓文化，然后呢跟全世界各地透过这个网站有没有交朋友，然后要重新塑造这少林寺的，还是要推广少林寺这个的品牌是很重要的。当然是，我想品牌的一个推广的话，是它主要的行销重点之一啊。然后这样以后常常要去少林寺开会啊。对啊，不过我在想一想的，就是我当这个少林，当这个总监，基本上来讲是会有一点压力的。为什么？你万一要是得罪了我们的那个，又走不了是吧？你看十八头人出来。那还得了，我经不起那个折凳，有没有打了两下子，我怕喷鼻血。时代真的是不一样，可以看到了一个千年的老店呢，有了新的想法跟做法。那同样的，在欧洲呢，则是呢对一个百年以上的一个经典古画，很奇怪，竟然放着放着不好好的保存，保存到现在变成竟然变形了。这个画的苦主呢，画家呢就是呢在文艺复兴时代啊，这个非常有名的拉斐尔，他的画就这样泡汤了吗？到底是怎么回事？哎，邱老师。这是最近的一个消息啊，因为在罗马这个地方，因为最近天气热的关系，因为天气炎热又高温又湿度又很高，所以现在在意大利的罗马这边有个博物馆叫做博尔盖塞博物馆，它里面所收藏的一张画，由这个400多年前拉斐尔所画的一张画，就是耶稣卸下十字架这张画，那是名作嘛，拉斐尔是个大师啊，就是这张画原本画的是耶稣在十字架上面，结果没想到这个天气太热湿度太高，所以整张画变形了。变形了，变形以后的话，从这个观众角度看过去的话，耶稣没有被卸下十字架，好像是晕倒在十字架，好像热晕了这样子，这还得了啊？所以成为一代的这个大家的这个眼中的奇景啊。那说到这个地方的话，其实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为什么这样？其实跟各位解释一下，其实各位要有一个理解，就是其实在博物馆里面温度跟湿度的控制是很重要的。那这间博物馆为什么出现这样的事情呢？原因很简单，就是因为这间博物馆它里面的空调坏了。坏了不修啊，而且坏了已经很久没有修这样子的。那这样子他们不知道会对画造成这么大的，当然知道，他们也知道这问题很严重，所以根据馆方的说法讲说，我们申请了很多经费，就是花很多时间申请经费，可是钱就是不下来，钱不下来没办法修冷气嘛，对不对？就像意大利人做事修个冷气都这么久、意大利人做事的话比较浪漫一点的，这个申请这个单子写很久了这样子的，所以钱没有下来，冷气没有修，那怎么办呢？画就变形了，无价的作品就变形了、所以也因为这个样子，这个造成一个很大的国际的事件，为什么呢？因为告诉各位，拉斐尔是个大画家，而且这张画又是重要的作品，像这张画，耶稣基督被卸下十字架这件作品那跟各位解释一下说，其实为什么说油画会变形呢？为什么说那个画会弯曲呢？因为其实在整个的绘画的发展史里面，在油画发展之前叫做淡彩画，之后才慢慢变成油画的。那油画的发明是在取代之前的淡彩画。那为什么要取代淡彩画呢？是因为淡彩画嘛，蛋嘛，对不对？就是鸡蛋那个蛋。那以前的画家要画画之前的话，每天早上起来就捡鸡蛋的，正在捡鸡蛋。他们家的母鸡要下蛋，如果母鸡不下蛋的话，就没办法画画，因为淡彩画真的是拿蛋黄，真的拿蛋来画，拿蛋黄调颜料来画画的。那因为太麻烦了，所以下一步就发展出油画出来。这张画是油画，但是画是画在木板上面的。告诉各位，油画画木板有很大的缺点因为木板本身会因为湿度跟温度的改变而变形。那油画颜料本身也会因为温度的改变，因为油嘛，对不对你看油本身就有延展力这样子的，所以也会稍微变形。也因为这个样子，这一个叫博尔盖塞美术馆，它为什么出现这样的事情呢？就是因为其实环境温度的改变导致了作品本身的损毁，而这个跟材料工具本身有很大的关系所以竟然就这样糟蹋了一幅经典的名画，真的非常的可惜啊！我们先请大家稍微偏个广告回来，要看一下，就是呢，现在人这样的美女们都喜欢参加选美。但是如果跟主办单位引起了争议的话，两边彼此玩 gay 的话，该怎么办呢？好几百万的一个后冠，不还就是不还，可以这样子吗？马上回来。好，相信吗？今年的亚太呢，世界小姐的选美冠军得主呢，竟然会跟自己的主办单位，就是南韩的主办单位结下了梁子。最重要的一个问题，就是在头上戴的那顶后冠，竟然价值呢可能超过10万美金。现在呢，这一个冠军的这一个选美小姐呢，就把这个后冠带走了之后，她的头衔被撤销，但是她也没有像目前没有要还的意思，可以这样子吗？孝成哥，今年5月份在那个首尔举办了这一场的选美活动那让了那个。缅甸就得到了第一位全国就是他们自创国以来有没有第一位的这样子的一个所谓的夺得后冠的世界小姐破纪录破纪录你知道吗？就现在目前就传出来一个说，居然这位世界小姐有没有亚太小姐
就拿着这个后拐就绕跑了。绕跑为什么、啊？哎，为什么绕跑呢？那他现在目前在整个缅甸那边开记者会啊，他开记者会的一个内容是什么？他说这个主办单位很过分，嗯，什么过分呢？要他谎报年龄啊，然后呢还要叫他什么从头要整到脚。那、啊、参加比赛还要他整容啊？他拒绝了，你知道吗？啊、然后另外的话就是他得到了这个亚太小姐之后取得后冠之后呢，主办单位还说基于要帮他发片为由，要他陪着厂商吃饭。哎呦，那怎么可以、啊？这个有点过分了，嗯、太过分了，这样子。对啊，可是呢，在这个主办单位这边也讲话，他说：“哎、欸，这根本就是一个骗徒跟小偷啊！”你就骂他、啊。那为什么这样骂他呢？因为你不愿意就算了，那你先把后冠还回来嘛，你就不让你赢了嘛。对、哦。那除了这个后冠带走之外，他有10000块钱的那个嘎奶啊，这个啊，你他也带走了。你刚刚是绕广东话吗？哎，对啊。幸亏我听得懂那两个字哎、啊。哎，对。什么意思啊？就是假的胸部。对。那干嘛？主办单位也花了10000块美金，也让他做了一个假的胸部。所以现在他的那个是假的。所以这个变得各说各话、啊。他说他从头到尾有没有让他整他？不愿意啊，那你为什么带着在价值1万美金的假胸部呢？那到底还不还呢？